这是一部能让人唤起心中爱情悸动的电影，平淡的故事中有着让人潸然泪下的温暖，看完之后心中水泥解封，冰雪消融。高寿是美术学院的一名普通学生，在一次坐车去写生的路上，对一个浑身散发着清冷出尘感的女孩一见钟情，生怕错过的他犹豫再三过后，他决定向心仪的女孩搭话。あの、名前教えてください。一目惚れしました。如此冒失的举措，高寿已经做好了被拒绝的准备，但没想到的是爱美欣然接受了他的告白，事情顺利的让高寿有些不知所措。两人相谈甚欢，分别时高寿询问两人什么时候还能再见，爱美突然就流出了悲伤的眼泪，他温柔地告诉他また会えるよ。第二天高寿在相同的时间坐上相同的列车，等待心仪的那个他，可这次那个美丽的身影却没有出现。失望的高寿来到动物园写生，谁知一回头，爱美居然出现在他身后，并且夸赞他画得很好。高寿本想问爱美为什么知道他在这里，但看着微笑的爱美，高寿的疑惑很快融化在了爱美的笑容里。两人结伴来到了一处风景优美的湖边，聊天中他们发现彼此有惊人相似的童年。5岁那年，高寿不慎从桥上掉了下去，就在他命悬一线的时候，被一位35岁的阿姨救了上来，而爱美也在5岁那年险些丧命，幸好被一个35岁的大叔救下。这些遭遇让两人的聊天充满了话题。临别之际，高寿邀请爱美明天一起去看电影，爱美欣然同意。可就在第3天上午，同学告诉高寿，他的动物园写生画被当作优秀作品贴在了教室的墙上。高寿满脸的不可置信，回想起了在动物园时爱美说的话。可仔细一想，可能这就是爱情带来的运气。约会时两人有说有笑，与其说是初次约会的羞涩，他们更像是一对陪伴依旧的情侣。高寿发现这个女孩不仅亲切可爱，而且一切兴趣爱好都和她出奇的一致。两人的初次约会之旅没想到如此的合拍。夜晚在许愿树下，深陷爱情的高寿鼓起勇气向爱美表了白。付き合ってください。面对高寿深情的告白，爱美又一次流下了莫名的眼泪，只不过比起初次相见时，这次的眼泪中多了几分喜悦与释然。从这天起，他们成为了彼此20岁的初恋。往后的日子里，两人一起在清晨买菜购物，在黄昏搭火做饭，在夜晚牵手散步。可奇怪的是，每次一到温馨的时刻，爱美总是会情不自禁地流下眼泪。在高寿搬家这天，两人的距离又被拉近了一些，他们默契地各司其职，将凌乱的房间整理得干干净净，还亲切地说着对方的名字。这浪漫到了极点的氛围让爱美再一次潸然泪下。在整理杂物时，爱美意外地发现了一个上锁的铁盒，高寿告诉她这是在湖中救她一命的恩人在她10岁那年留下的，对方要求高寿代为保管这个盒子，说是在下次见面时由两人一起打开。可从那之后，高寿再也没有见过恩人，也不知这辈子还能不能再相见。一旁的爱美听完这个神秘故事沉默良久。夜晚爱美给高寿做了一碗家乡的咖喱牛肉，高寿惊奇地发现这味道居然是如此的熟悉。爱美告诉他自己在牛肉里加了巧克力用来提味，高寿发现了不对劲，这种做菜方式是妈妈独创的秘方，应该不会有除家人以外的人知道。爱美匆忙改口说是高寿之前告诉他的，但高寿清楚地记得他从未向爱美提起过妈妈用巧克力炖牛肉这件事。再想起之前的巧合，他开始怀疑爱美是不是有预知未来的能力。爱美听完后却没有作答。眼看就要到午夜，爱美匆忙离开。送爱美回家后，高寿意外地发现了爱美遗落在房间里的日记本，他翻开日记却发现日记居然是从未来的日期开始倒叙，里面记载着自己以后的15天里跟爱美约会的所有细节。就在他准备找爱美问个清楚的时候，爱美的电话已经打了过来，让高寿带着恩人给的盒子明天在学校的画室见面，自己会将所有的事情解释清楚。第二天两人打开了盒子，里面居然是一张爱美与高寿家人的合照。但高寿还没来得及带爱美去见自己的家人，爱美解释道这张照片将会在14天后被拍下，而自己已经拥有的原因是因为这件事对于他来说已经是14天前发生过的事了，他是来自于另一个空间的人。两人各自所在空间的时间是朝着不同方向发展的，高寿的未来正是爱美的过去。高寿越活越老，而爱美却会越来越年轻，他们的世界每过5年会产生一次交集，为期1个月。在这1个月内，爱美才能自由地出入高寿的世界，而之前所谓的种种巧合都是爱美已经经历过的事了。高寿恍然大悟，在自己5岁溺水时救下自己的阿姨正是爱美，而在10岁时将铁盒交给自己的人是30岁时的爱美，而在爱美的世界里，她在10岁时遇到了危及生命的爆炸，幸好高寿及时出现救下了她。就是从那时起，她对这个大叔产生了浓厚的兴趣。また会える。在爱美15岁那年，25岁的高寿找到了她，
交给了他一幅画，画上是20岁的艾美。高寿告诉他，在两人的20岁时会谈一场为期1个月的恋爱，两人都在彼此最好的年纪。就是因为这句话，引导着20岁的艾美来到了如今高寿的身边，迎接他人生中最美好的30天的感情。高寿心中却有说不出的难受，原来他们的爱情之所以会如此顺利，都是因为艾美在努力按照日记本里的剧情安排着一切的浪漫。在高寿的世界里，他们的恋爱顺序是陌生到熟悉再到相爱，可在艾美的世界里，这一切都反了过来，从相爱到相遇再到互不相识。在高寿眼中，他不知道明天发生什么，而艾美却会忘却两人昨天发生了什么，这让高寿心中产生了芥蒂。接下来的几次约会，两人都按照日记里的内容按部就班的进行，看着玩得不亦乐乎的艾美，高寿神情却恍惚了。他分不清艾美和自己待在一起是真的开心，还是故意照着笔记进行表演，因为每一天对于艾美来说都是发生过的，而彼此又没有共同的回忆。于是两人大吵一架，夜晚回到住处，高寿翻看手机里的合照，无意间发现艾美每张照片的眼角都含着一滴热泪。这时他终于明白了艾美总是莫名其妙流泪的原因，正是因为两人共同的记忆在两人经历过后的第二天就会忘却，艾美才总是笑着以最幸福的方式去过好每一天。正因为艾美知道每个属于两人的第一次都是自己的最后一次，所以艾美才会在第一次牵手、第一次约会、第一次离别时落泪。在这样的痛苦下，艾美仍然选择接受命运，五年如一日的等待与自己的相遇。如此深切的爱怎能用剧本二字概括。一想到这，他疯了一样朝着艾美离开的车站跑去，将她拥入怀中。现在的他已经明白了，他们两人之间的爱情并不是什么巧妙的安排，而是花费了20年布局的久别重逢。随着时间的流逝，艾美将永远的存在于他的记忆之中，而自己则会慢慢的在艾美记忆中消失。他们的爱情正如两条交叉线，一生只有4次相交，而只有20岁这1个月彼此都在最好的年纪。为了珍惜这来之不易的美好时间，两人按照日记本里记录的行程为他们无法重回的20岁制造出这世界上独一无二的绝美爱情。他们来到景点打卡，走过漫长的彩色长廊，品尝甜腻的抹茶蛋糕。在小河边，两人用拍照的方式记录着彼此的点点滴滴。30天真的太短了，很快就进入了艾美离开的倒计时。在高寿的第29天，也就是艾美的第二天时，两人按照约定去见了高寿的父母。妈妈为艾美做了咖喱牛肉，并且说出了她的独家秘诀。可惜的是，那天两人吃的牛肉已经在艾美的记忆中消失不见。晚餐过后，他们拍下了那张联系他们命运的全家福。当快门按下的那一刻，就意味着只剩下一天，他们这如花期般短暂的爱情就会凋谢。高寿崩溃的大哭，命运的捉弄使彼此无法成为一家人。明天过后，这一场为期1个月的爱情将会永远消失在艾美的记忆里。最后一天也是艾美到来的第一天，为了纪念这独特的一天，高寿邀请艾美来到画室，倾注满腔的爱意，为她画了一幅独属于他们的水彩画。艾美也拿出了日记本，记录下在未来的30天两人共处时的所有细节。这样的话，艾美就知道自己该如何迎接记忆消失的未来。高寿瞬间流下眼泪，原来之前让两人吵架的笔记本是如此得来的。一想到自己这30天来享受的甜蜜与心动是艾美牺牲自己演绎得来的结果，他就心疼到说不出话，而艾美却愿意承受所有的痛苦去铺垫他们的爱情。因为在他经历过的过去里，30岁的高寿也独自承受了这份孤独。午夜时分，两人回到了第一次相遇的站台，时间来到离别前的最后2分钟，高寿握紧了艾美的手说道，僕たちはすれ違ってない、橋と橋を結んだ輪になって一つに繋がってるんだ。指针走到12点，随着列车尾灯的渐行渐远，艾美如同乘坐上了这趟时光列车，消失在了高寿的世界。他们奔赴各自的时间线，为各个时空不同年龄段的他们串起这根长达30年的红线，在那循环的回环时空里制造出那充满相逢与别离的30天的爱情。正是5年才能相遇一次的奇迹，让他们在各自心中的轮廓更加清晰。长相思兮长相忆，短相思兮无穷极。他们将自己的一端与对方的另一端结合，形成了一个圆，在这个时空交错的世界里成为了彼此命中注定的伴侣。